好，同学，我们来进行新的单元。那这个单元呢，就是我们是要画这个屋子，可是屋子的话，后面背景这个树林，就是说我们是用新的画法。那当然就是一样，那么就是同学先练习所谓的怎么去做这个层次。那这一张的话，我们在做的时候，同学可以先练习调色。那么先把整个你要在画这张画里面做出来的色调，先练习调出来。那再来就是做这种树的层次的基底。那上学期我们有画过这一张，其实像这一张的树丛可以拿来做练习，就是说我们画树其实有很多种方法，然后这个上学期我们是用层次的方式，那这学期的话就是说同学可以用那个泼洒，然后渲染，做出不同种层次。那这样子可以让你画树的时候，就是说那个层次可以更丰富。那当然就是说你用不同种的笔触，那前面像这种矮草丛啊，然后那个小树丛都可以做更多的变化。好，那让我们在做的时候，就先把颜料喷湿。有没有？就是你要可能提前个5分钟、10分钟，先把颜料喷湿。那我们这个算第一次远距，然后录影的话，就是说还不是很熟，所以我们就是说一样，就是我还在调整中。那同学就是先看看这个做法习不习惯，那我们会慢慢的再去做不同滚动式调整。好，那树丛的话，就是我们先从亮的一直画到暗的。那一样在调色盘上，你可以先调从黄色，你可以从第一格比较少用的柠檬黄，然后混绿色低格绿，然后绿色也可以跟肤色混。有没有？就肤色它其实就是黄色加白色，黄色、橘色啊这些颜色加白色，然后绿色可以跟蓝色混，它就会变比较暗的绿。当然你蓝色一样可以跟黄色混。你就这样的方式先去调出不同种绿。有这个是黄色加绿色，然后这边是肤色加绿色，然后这个是蓝色、浅蓝色加黄色，那这一格是那个蓝色加绿色，那这边是刚刚没有洗的。好，那我们在做基底的话，就是一样，有些地方可以先喷湿，然后先去看看这个水分啊，然后颜色的状况。那你如果有多支笔，你就可以换另外一支新的笔。我们刚刚调色已经调到深色了，那所以现在就是我们在
浅色的去画。然后通常在做的时候，就是说，我们新的笔，然后再沾水，所以它会变比较稀。那样就是说，我们再把颜料再去调浓一点，因为你光黄色跟绿色两个调，有没有等量？跟黄色多一点，然后跟绿色多一点，它就有渐层不同的颜色层次出来。那再来就是慢慢的再去变深色的。我先测试这个颜色的层次变化。那你在画的时候，就是比中锋的画跟侧锋去画产生的斑驳感是不一样的。那在蓝色跟黄色混，产生的那种调出来的绿，那你再来就可以用第二格的蓝再去加深，就是混出来的绿，它就又会变更暗。也就是刚刚我们一开始的黄色跟绿色混，然后黄色跟蓝色混，然后还有就是肤色跟绿色混，不，肤色跟蓝色混，然后产生的色调都会不一样，然后比较深的是绿色，然后再跟蓝色混。那现在有用到第二格的颜色，你就可以这样去试。那甚至就是说，像同学在画的时候，因为你们如果有轮廓的时候，会比较被轮廓所局限，那就比较不敢做。所以说，在这个时候，你就可以多去测试一点。你们就说有些你要让绿再暗一点，那你可以用土黄色，然后跟像这个时候，你喷点上去，跟敲，有它产生的那种树的感觉，层次是那种质地是不一样的。撞到了。那再来就是再去喷水，让它晕开。今天我在测试那个镜头，就是把它放在上次是我的对面，然后现在是变在我的前面。那同学就可以看一下这样的拍摄状况是如何。本来是昨天要拍的，那昨天就是礼拜天电脑坏掉，所以硬碟坏掉，昨天都在救那个硬碟。好，那再来，同学可以再用更深的颜色，有没有？在这边，你趁湿的时候点下去晕开，那你就可以看这种晕开的效果。
有那像这样子去做，就是我们的那个树丛的变化就又可以变更多。然后就可以依据这个上学期画这个日本神社的那个讲义，对吗？那同学如果就是说那个要看的话，你可以去找我们之前的相簿。那一样把笔岔开，然后去刷。然后像这个就是说，我们通常在试的时候，你就可以变比较大胆一点，然后甚至就是说控制怎样去做出一些层次。我们现在比较近一点，就是基本上就很麻烦。然后通常我在试的时候会用废纸来试啊，然后那个这样子就是说，也可以先熟悉一下水分。那像这边，我们就比较偏用咖啡色，所以我们在画的时候，就可以慢慢再带入更深的颜色，从浅色画到深色。然后这个通常在做其实很重要，就是说你顺便把你之前可能就是说你不是天天画嘛，然后把之前的感觉抓回来，或者说那个颜料的浓度啊，这样你就可以更熟一点。好，那差不多了，那我们再来就是画这一个。等一下哦。那好，那我们就分段好了。那现在就是换另外一个单元，